这早晨好，今天上午起来我已经把他们都收拾完了，就只差吃饭，我们出去溜溜了啊。给奥斯卡吃个饭，咱们出去溜溜。先给奥斯卡吃饭，吃完饭他就得拉屎。而且我在洗衣服，等下去顺便把衣服拿去烘干。每天这么多就够了。坐好，坐好，坐好，对，好，可以吃了。吃完之后就带他出去。现在我们去遛狗，院子里边太湿了，这边好像也不干。正好，对，就在这周围溜溜行。你老过来，不要跑太远。哎，这上面是啥？哦，全是烂草棍子，算了吧，平地溜。在吃饭，哎，看这些踩的全部都是黑泥。下午得去想办法修一下地板。180。欢欢，你好。这次就算了嘛，下次重复。时间不够，那我再搬个凳子。老宽奶，咱做做面包用的。啊，是不是做面包用的？没有，吃的吗？你这我都搞不清楚，你哪个是做面包用，哪个是吃的？等会儿再去看一下包裹，我们的地板需要再维修一下。对对对，太阳出来了，开始热了。行，在那待着啊。先走前一下，我们要洗一下我们的这个前边了。前两天给让他们拿去检测，整个把这个地板都摆得一塌糊涂。后边再修整地板，那个地板需要稍微修整一下。呛得很啊，这个。好，我前面洗干净了，去洗一下这个抹布。地毯清洗剂还是很有用的，放这儿。搞定。
出来还是有点热外边。京东，我天，这么大个箱子吗？对，它里面是空的，里面是空的，然后用这么大个箱子。啊，对啊，是空箱的感觉。嗯，里面有东西啊。这个贴都没贴好，东西不会掉出去吧？不会。啊。明天也应该是。开口的过来吃。又要啥东西了？这么大。啊，这空箱子不知道为啥是。很空。没想成都那么偏大嘛。哦，拿到车旁边去吧，我马上。这里边都是一些清洁用品。看一下啊，我天，我有买这么多衣架吗？我发错了吧？我只买了两个衣架，我放在这么多衣架，我得给他。客服打个电话，我只买了两个衣架，然后给我寄了20个，疯了，这多少个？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我买了2个，给我寄了13个，这估计这还得给他退回去。20个衣架。十几个衣架，天啊！拖把头这是替换中，擦地的拖把头。那个杆我们是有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类似于鞋刷的刷子。哎，有点崩溃啊！这个衣架给我寄的，奥斯卡别叫，支在这儿就不用直接上车顶了。我们要更换一下前几天摔坏的这个东西。哎呦，拧不下来了，这怎么办呢？这边取断，反正这个也没啥用了。哎呀，啊，拧不动，你先把这个放这儿，找个东西拧一下，钳子。看我用钳子能不能把它拧下来。试一下，行啊，钳子撑不了那么大，这样，哎，可以，好，我们换一个这样子的天线。这个天线虽然会高，但它比空调没高出多少来，万一要是碰到东西了，它能弯，然后它还会恢复原状，可以了。这个我们就算退役了以后，送错的这个他说不用往回退了，直接就放在这儿吧，看肉总他们需不需要。因为我们的那个内六角啊没有3.5mm 的，3.5毫米直径，所以害得我还得再买一个3.5毫米的内六角。阿挺那儿有一套都没有这个型号，这一套里边是有3.5mm 的，每个大0.5号。我们去拧一下我们要拧的东西。好，我们要拧的就是这个东西。我们为什么后来没有这个视角了呢？因为这个东西松了，它会左右摇晃，但是固定它的那个呢，内六角是3.5毫米的，我们就没有3.5的内六角，它又不单独卖，所以只能买一套。看这是不是3.5？哎，不是这边，这边。哦，果然这就是3.5的。我们先把它固定好了，先把它卸下来，好吧？所以之后我们可能还会有这个机位的视频。它太松了，没法拍，因为上一次拆座椅的时候，我是给它硬拆下来的。我们包头靠的时候，我天，是这里啊，一用就断，好歹能拧，就心满意足了。